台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字。咱知影讲18世纪到19世纪工业革命，上界大的变化就是机械化代替传统的人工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，咱同齐来看到这读做海，好爱海第7条。古早台语字典嘛有解释讲，这里有一个音读做海。解释讲读做海本地意思是兴发的器具，像讲脚镣、武器，会当讲是器械，另外嘛有境界意思。另外，若是读做海第5条，意思就是烧钱的家私，像讲器械。有一个词读做海盗，这是过去咱台湾历史地方的百姓甲地方的人民咧争斗。另外，过去漳州人甲泉州人嘛有争斗，龙争虎斗，结果就号做海盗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2个词。头一个读做机械，意思就是机器；第二个词读做器械，会当讲是器具，嘛会当讲是军事武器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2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医疗器械愈来愈进步，机械哪来哪专业，医疗品质就会愈来愈好。对所有人来讲，这是一件好代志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读做海，古早台语字典嘛有记录读做海，提供给观众朋友来参考。